哎呦，等一下，我自己把它关掉了。来，各位，今天的直播呢，就这么快快乐乐的开始啦。那所以换句话说，你各位不用太担心到底今天的内容怎么样，因为难得我竟然又修好了我家的网络，然后可以用 vMix 开播了，真的很开心。所以我们今天呢，题目其实很有趣啊。我个人嗜好是做兵推，所以我们从一则《华尔街日报》的这个副主编 Hennessy 呛中国说：“你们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们有 Apple、NBA、Sydney Sweeney，你们有什么？”但我们今天既然是做兵推，我们也不要只帮一个方向说话，也不要每次都说啊中方真的很强，因为我亲中舔共。不是，让我们冷静的来看，到底大家讲的是不是真的，是不是可以参考？我们用数据来讲啊。来，今天是2026年呢，这个6月12号，这里是万事通事务所，我是朱学恒。今天要跟各位讲的就是刚《华尔街日报》超呛，那但是到底呛的有没有道理？呛的对不对？他们的国家巴尔的摩断桥，然后从台湾搬了一个台积电过去，到底怎么样？今天就跟大家好好的聊一聊。什么画面糊糊的吗？720P 还糊糊，你眼睛国到眼屎是不是？来，所以我们继续往下讨论啊。那所以，我们今天从一张截图开始。这个截图呢，让我跟各位讲，这真是很妙啊！你们自己《华尔街日报》一个这么认真、这么严肃的经济相关的报纸，然后结果你开场给我用一个女明星当做封面，然后写了一篇很认真的文章的 "The future is not Chinese"。你们这些中国人哦，你们这些中国人，让我告诉你，我美国大美国超厉害。我们先讲整集的定场诗啊，面包马戏称残局呀、造船千艘胜一艘，明星百万遮袖带。桥断赔钱补不牢，细盾移山书写尽，孤行绝路又弯腰。谁人问我中华有？先看自家良可靠。我们就让他好好的讨论一下，到底是不是正确的。我们至少还是有音乐啊，美国版。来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好好的讨论一下，到底是对不对，有没有 O 不 OK？那然后我们就可以再往下走，好不好？这个很多事情的故事呢是非常非常的刺激的。那既然刺激，到底有没有正确，这个我们就不知道了。所以，在我们马上往下处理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好好的了解到底怎么样。好啦，随便啦，反正有得讨论就讨论啦。来，《华尔街日报》（Wall Street Journal） 是全世界最有分量的财经媒体之一，它的言论版的 opinion section 有一个这个专门有的系列叫 Free Expression， 自由意志的表达。那自由意志的表达自然是各抒己见嘛。2026年5月15号，这个系列推出了一个文章，标题8个字 ：The future is not Chinese， 不是你中国人的世界啊，未来不是你中国的世界。副标题更狂，副标题写的是什么？是We have Apple, the NBA and Sydney Sweeney. What do they have？ 他们有什么？这个我真心觉得，怎么会写到这个样子？一个财经媒体竟然强调的是我们应该有什么？
而不是我们到底该有什么。这个我真心不懂了。但不管，我们今天还是开开心心的跟大家聊天，跟大家讨论，到底这一篇在讲什么？因为我们为了这一篇文章特别写了一集，然后去讨论、去探讨，就让你听一听。各位，这一句话我仔细再解释。美国有苹果手机，有美国直男，有一个叫 Sydney Sweeney 的超正妹好莱坞女明星，所以呢，中国就输了，未来就不是中国的了。各位，我第一次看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笑了。我个人一向很反对，因为某些理念，你就说谁谁谁一定输，谁谁谁一定强，谁谁谁一定弱。我不是这种人，我也不相信抗中保台，我也不相信甜美抗中，我通通都不相信。所以我们就来看证据嘛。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，真是笑出来，不是因为它好笑，实在太眼熟了。这种自信跟什么？跟我们还有音乐，所以我们赢了。这种逻辑他妈一模一样啊！人类历史上面出现过很多次，每一次讲这句话，那个帝国后来都出事了。各位，你现在心里的 OS 啊，一定是，哎，我们不是应该要抗中保台吗？你今天怎么好像在帮中国讲话？你错了，我不是抗中保台，我也不是反美护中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是未来到底属于谁，要靠逻辑认证，要靠科学分析，而不是你瞎鸡巴讲我就要信了。我们把这一个 Hennessy 副主编的这个美式自信哦，通通拆开来，然后让你看看呢。到底美式自信的底下是什么？我先把今天最关键的一组数字摆在你面前。同一个时间点，2026年全球的造船订单，中国拿走63%，1400多艘，美国拿走多少？不到1%呀，大概8艘啊，8艘一个曾经在2次世界大战期间用这个 value chain， 用它的整个产业链狠狠碾压纳粹德国的国家，平均每天下水1艘船，现在1年只能造8艘，1年只剩8艘。可是这位副主编呢说没有，未来不属于那个造1400艘船的，属于那个造8艘船的国家。但是因为我们有 Sydney Sweeney， 好，听起来很了不起啊！我跟你讲啦，为什么 Hennessy 要在2026年这个时间点写这篇文章？不是随便写的，因为过去10几年了，全世界一直流行一个说法，叫中国世纪 （The Age of Chinese） 或 Chinese Century。21世纪是中国的世纪。从经济学家到投行，一堆人预测中国 GDP 哪一年会超过美国，人民币会被取代美元，中国模式会被赢。这个焦虑在美国精英心中压了很多年，我可以理解的。所以 Hennessy 的这一种反击呢，基本上是站在美国精英的角度，我要跟你讲我们会赢，他要告诉美国人别怕，中国不行了，未来还是我们的。这种文章在美国保守派圈子里面很受欢迎，因为它抚了一个受伤的自尊心。可是各位仔细想一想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真正强大、真正有自信的人是不需要每天大声说我很强，我很强。一个壮汉不会走在路上每天喊我很强，我超壮，会一直喊的通常是心里虚、身体虚的那个人。Hennessy 的这篇文章呢，越用力证明未来不属于中国，越透露出一件事情。美国精英其实没有那么笃定了，真正的自信不用喊，要喊的那个叫心虚。这就是今天的主题：美方自信，但这个自信是真的吗？一个连桥都修不起的国家，在问别人你们有什么？我们最了不起。
来，我们先讲，但在这个之前呢，赶快先练个抖内，一下就来抖内这么多 ，Eason TW 有100%的支持，因为我们今天的那个目标是，如果我们能够透过目标，这周日就执行强化嘲笑沈博阳运动，而且顺便谈一谈铁拳教育这部片。我觉得蛮妙的，铁拳教育那个男主仔细看看，真的长得有点像 John Cena， 难怪 John Cena 会转发。以一说支持，换掉龙九说请支持防水整备箱，担任28老朱面按赞分享加群热推，购买商品也请问老朱助打气，谢谢龙九。张静文说朱大真心喜欢你的直播，加油。Mr. 阿卡塞子说人还在外面，先小抖个目标，支持九哥使用防水整备箱。3人阿拉巴朱大活动，请各位网友别吝啬按赞，手机热推，有余力者烦请移驾至阿仔福利社选购精选商品。By the way， 今日朱大上架了哈尔滨酸菜白肉锅，有兴趣的网友麻烦多多选购。哎，他那个酸菜白肉锅里面还有2根猪大骨，这个我今年过年期间哦，整个礼拜都在吃一锅。因为第一个它4人份的，你之后只要再加白菜，只要再加贡丸，再加肉进去就可以再吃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因为猪大骨在里面，你可以一直熬，不会出什么问题。汤头不会变得太大，所以请各位多多支持。什么铁拳教育男主角原像罗时丰，罗你老二啦！来，我们先讲今天的主角呢，叫 Matthew Hennessy， 中文我们叫他做轩尼诗好了 ，Hennessy 就是这个样子。那不是那个 Hennessy 白兰地啦，是另外一个啦，但没关系，同一个字。他是《华尔街日报》投书言论版的副主编，英文职称呢叫做 Deputy Editorial Feature Editor。然后2025年12月，《华尔街日报》推出一个每天发的电子报，就叫 Free Expression， 自由表达。这个是主编，就是他。带货新区的狮子乡芒果连结怎么不见了？来，我直接问工作人员，但是我后台看起来没问题啊。来，他这篇文章在讲什么？他这篇文章在讲反驳中国世纪未来属于中国。他说这是笑话 ，This is a joke， 这个太好笑了，我一定要笑死你。至少我们还有音乐。好，我们先不管，不要再笑赖校长了。来，他的论据是什么？中国经济在放缓，人口在老化，科技创新被卡住。然后他丢出那句招牌，我们前面讲了，我们有 Apple， 我们有 NBA， 我们有 Sydney Sweeney。你们有什么？哎，还有网友，哎，你真是新同学，干好的塔绿班这个塔绿班杯杯，这个是本台已经卖了3年4年的超大杯杯，一杯800cc，这在喝热水啊！我感冒还没有完全好啊，所以它不是一个路边乱写的乡民啊。他是美国最顶尖的财经媒体言论版的2把手，也就是他代表的是美国保守派意见领袖里面非常主流的声音。这很重要，我不是随便一个路边怪咖偏见，这是一整个阶层的集体心理。我先讲一句公道话 ，Hennessy 讲的数据呢，中国经济放缓，人口老化，这不是假的，是真的。等一下，我们后面会看一个铁证，至少他说对了一半，他用的数据是真的，我们不会打数据，但是你得出错误的结论，我们就要做分析，因为你是拿中美相比，你不是单纯比中国本身啊，中国不需要一下子赢过美国，但是你如果说中国会输的原因是美国也有的，那这个要怎么办？这个要怎么办？
问题出在哪里？问题是它用来证明美国赢的那些东西。来，我打个比方你就懂。各位，如果你家隔壁住了2个邻居，一个邻居家里确实有点乱，最近收入也少了，孩子也生得少；另外一个邻居呢，他家也有问题，他家的水管20年没换，屋顶再漏，楼梯踩下去会垮。可是第二个邻居呢，他每天站在阳台上跟你炫耀，你看，你看，我家墙上挂了3幅名画，我儿子是 NBA 球星，我女儿是大明星，隔壁那家有什么？你会觉得这个人很有自信吗？不会，你会觉得这个人是不是不敢进自己家那个乱糟糟的厨房看一眼 ？Hennessy 呢，就是这第二个邻居，他数的是墙上的画，他不敢看自己家的水管，而美国家里的水管呢，等一下第5章、第6章、第7章，我们会一根一根的分析给你看，我们会把它讲清楚，烂到什么程度。这一章的结论很简单。Hennessy 不是笨蛋，他是美国一整个精英阶层的代言人，而这个阶层的集体症状就叫做美方过度自信，用文化的光鲜遮住了工业的锈蚀啊！所以这个事情为什么严重？我们要讲，的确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什么问题？我直接讲，中方的太阳能呢，因为它实在做的太多太快，所以已经内卷到撑到吐了。为什么说撑到吐？因为数量实在做太多，导致他想要在全世界各地消化不完。那为什么消化不完？因为它是全世界第一。当初自己都没有想到过，做着做着做成了全世界第一。来，2026年5月26号，这个 Hennessy 就是所说的那个太阳能板过度生产，经济学人也登了一篇文章，标题叫做 "Dimming Prospect"， 渐渐微弱的前景变暗了。讲的是什么？讲的是中国那个全世界第一，全球80%以上太阳能板都是他们生产的产业，现在在崩溃。我跟你讲一个数字哦，这个崩溃是不是确实存在？是他妈存在，而且很严重。你仔细看一下，它一年可以产1000个 gigawatt， 但是全球只有600个 gigawatt。所以从2024年起呢，有40家以上公司倒闭、并购、下市，5大厂裁掉了1/3的人力。而2026年呢，全球的绿能需求首次下滑。所以2025年哦，全世界一整年装了600 gigawatt， 也就是中国一家公司的产能比全世界，更正，中国全部的太阳能产能比全世界的需求还多了1倍半。第二个倒闭潮，我们刚讲2024年到现在啊，中国已经有40家以上的太阳能公司倒闭。5家最大的太阳能公司根据路透社的报道，它已经裁掉了1/3的员工，1/3哦。第三，更惨的，中国国内市场，因为原来是太阳能板最大的买家，中方的绿能眼镜是很有规划的，可是惨啊，需求第一次下滑。你不要又讲到足球了啦！我跟你讲，我最近看到一个笑话，因为世界杯不是开始了吗？然后对岸的网友就说：“如果中国足球能够参加的话，得冠军的还会得冠军，跟现在一点都不会有变化。”来，中国国内的内需市场为什么第一次下滑？很简单，因为电网吃不下这么多太阳能呐、你白天太阳一出来，电多到没地方放。今年1、2月，中国大概有9%的太阳能哦，是因为塞不进电网，直接浪费掉了。去年同期呢是6%。你看到这里会说啊，这样没错啊 ，Hennessy 讲对啦，中国产业
真的在出事嘛？没错，中国的太阳能产业真的在血淋淋的洗牌。所以为什么我说我没有说 Hennessy 讲的数字不对，但他得出来结论是错的？因为我们今天的工作不是要证明未来属于中国，中国当然有结构性问题，有产能过剩、价格战，地方政府现在放手了，宁可让这些公司倒，不要再砸钱救，不要再砸钱救。可是，但是我要讲，但是哦，所有的东西在但是之后就会不一样。中国太阳能崩溃，崩的是太多，它因为造太多、装太多，产能冲太快，撑到爆掉，这是 overproduction 过度生产的病。那美国呢？哇靠，美国还好一直讲，美国太阳能板哦，自己几乎都不造，80%靠进口。而且从2022年呢，用关税把中国制造的太阳能板挡在门外，所以美国不会有造太多这种病。美国得的是相反的病，它什么都造不出来，它什么都造不出来。是吃太饱撑到吐，一个是根本没东西吃。轩尼诗呢，看到中国在吐，就高兴说：“你看他生病了。”可他没发现自己美国已经饿到前胸贴后背。一个撑到吐的人，跟一个饿到快晕倒的人，你问我谁比较健康？我跟你讲，两个都有病，但是会吐的那个，至少证明他有东西可以吃。我再给你一个细节，你会看到中国这个产业真的是绝望。这些太阳能公司哦，自己知道产能过剩了、过热了，实在是没办法，全世界都吃不下。所以去年他们试着自律，大家坐下来谈，说好了，每一家限制产量，设一个地板价，不要再杀价了。结果协议才签下去几个星期，就有一家公司被抓到偷违约，继续低价抢单。然后2026年1月，中国官员反而开始担心，说你们这样子搞下去，会变成一个 cartel， 一个垄断联盟。在听直播的各位，你看到那荒谬了吗？一边是企业多到要互相约定，不要竞争。一边是政府担心他们联合垄断，这就是过度生产这种病的末期症状。东西多到连卖方自己都受不了。更狠的是哦，中方的地方政府的态度。以前中国地方政府怎么养这些太阳能厂的？便宜的土地、无息的贷款、保证收购的电价捧在手心里啊！现在呢，2024年6月开始，新的太阳能专案不再保证收购价，不像台湾一样，现在太阳能在台湾还有趸购价，够你个屁，根本就多到吃不完了。所以你要自己上市场卖。有些地方政府甚至开始要求你把当年的补贴给我吐出来，宁可看他们倒，也不愿意再撑。从捧在手心到踹下悬崖，就这么几年，这就是这一章的结论。的确 ，Hennessy 说的没错，中方很多产业过度发展导致内卷，有病。但是用中国的病来证明美国健康，这个逻辑说不通吧，长官？这个推论是错的，患寡而患不均。那中国的病是太多，美国的病是没有，没有这种病比太多更难治，因为救不好。太多可以想办法消化，可以透过出国外销，但没有要重新长出来。你有没有搞错？懒的有没有 ？Hennessy 文章里面最闪亮拿来做封面那个名字叫什么 ？Sydney Sweeney。哦，那个安帅说，我们这里免费给楼顶装太阳能板，听说有辐射，也不知道是真是假。以科学的角度来看是没有辐射，但要不要装你自己要决定。因为有一个问题，太阳能板易装难拆，而且它每一年或者每几个月还要清洗，不然它的发电率会降低。所以台湾这边还强迫所有的新建物屋顶都要装太阳能板。它真正的问题是，靠腰未来20年
你的管委会要负担所有的冲洗、维护、管理费。如果被台风吹掉了，砸死人，是你管委会要负责啊。McKinsey 问说：“真的会被台风吹掉吗？”你去查一下，McKinsey 去年是妈没有在看新闻，是不是？去年跟前年，花莲那边有很多学校的屋顶的太阳能板整个被吹掉，砸了满地都是啊。来，我们先把 Sydney Sweeney 这位小姐的数字摊开来，比较公平。Sydney Sweeney 呢是好莱坞女演员，Instagram 的粉丝啊高达2620万。2026年5月是这个数字啊，现在有没有在增加不知道。她代言了 Miu Miu、Armani、Laneige、Jimmy Choo。2026年还推出自己的内衣品牌。她演的 Anyone But You 全球票房2亿2000万美金，成本才2500万。Forbes 预测她。福布斯啊 ，Forbes 预测她2026年有机会进全球收入最高女演员前10名，很厉害，对不对？真的很厉害啊！她一则 Instagram 的贴文哦，月收入大概是8万美金。可是我要问一件很愚笨的事情 ：Sydney Sweeney 的2600万粉丝啊，能够造一艘军舰吗？造不出来啊！但等等，我给各位看一个我们好不容易做出来的，这是小弟我请 Rock 为我做出来 Sydney Sweeney 走红毯的影片，我一边拿来在背景播，一边给各位看一看。来，你看是不是很性感？是不是很赞？连动画做的感觉都很有说服力。很简单嘛，他的2600万粉丝能造一艘军舰吗？不能。他的2亿2000万的票房能盖一座桥吗？不能。我跟你讲一个对比，你会吐血。Sydney Sweeney 一部电影2亿2000万美金的票房，美国这一整年造船的产值不是1艘，是全部加起来8艘，没有这个数字大，没有这个数字大。一个女明星的一部电影赢过这个国家1年的造船业产值啊！轩尼诗把它当做美国的骄傲，我看到的是一个国家的问题。我们讲一个概念叫软实力，台湾很难讲，很少躲过这个东西。英文叫做 soft power 这个词，哈佛一位教授 Joseph Nye 在1990年提出来的。简单讲，就是一个国家呢，不靠军队，不靠钱，光靠文化、价值观、生活方式，就能让别人喜欢你、想学你。Apple、好莱坞、NBA 这些都是美国软实力的代表。软实力真的存在，也真的有用。但是在听直播的各位，这里有一个关键 ，Hennessy 整篇文章都搞错了。软实力是结果，不是原因。软实力是结果，不是原因。美国的流行文化为什么能统治全世界？是因为20世纪美国先有了国防工业，先有了工业产能，然后呢，有了军事霸权，有了科技领先，文化才跟着输出。好莱坞能红遍全球，是因为美国电影工业背后有最强的资本、最强的技术，还有美军在全世界铺好的影响力通道。先有硬实力的骨头，才长出软实力的皮肤啊。Hennessy 现在做的事情是指的皮肤说：“哎，你看我皮肤多漂亮，所以我很健康。”可是你已经有骨松了，你的钙质在流失，好吗？一个人皮肤再好，骨质疏松到一摔就断，你会说他健康吗？当然不会呀、我打个更直白的比方啊 ，Sydney Sweeney 是橱窗里那件漂亮的衣服，
可是这件衣服是中国的纺织厂织的布，越南的工厂缝的，然后贴上美国的牌子卖全世界，橱窗很亮，后面的工厂不是你的。各位呀、你们在讨论的时候一定会说，朱大，哎，那 TikTok 嘞，抖音不是中国的软实力吗？全世界年轻人都在滑。问得好，TikTok 确实证明了一件事情：软实力不是美国的专利，中国也做得出让全球疯狂的东西。但有趣的是什么 ？Hennessy 整篇文章里面唯一承认中国有的就是 TikTok，然后他话锋一转，他说 TikTok 除了 TikTok 之外，中国还有哪个能让全球疯狂的电影明星、音乐家、思想家？各位啊，这个问法本身就露馅，什么意思呢？这个问法，它用有没有全球偶像当做衡量国力的尺，可是一个国家的竞争力从来不是用偶像的数量来算的、你拿偶像当尺量出来，当然是美国赢啊，因为好莱坞本来就是世界上最强大的产品之一呀、那好，我们这样讲，Sydney Sweeney 真的很厉害，这个数字救不了你呀、救不了你的。因为好莱坞是美国上个世纪建立的文化机器呀、这就像你拿哎这个谁的篮球打得好去比中美，那当然是美国 NBA 赢啊。可是国力的竞争比的是谁造得出船，谁修得起桥，谁掌握得了供应链，不是谁的明星比较红嘛？我再讲一个更痛苦的 Sydney Sweeney 代言那些精品啊，Miu Miu、Armani，你知道都是在哪里生产？在亚洲，包括中国。明星是美国的脸，工厂是别人的手，橱窗里那件闪亮的衣服，模特儿是美国的，布料、车缝供应链是亚洲的。Hennessy 指着模特儿说：“这我的，这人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”却没有发现整条生产线早就不在他家了。这就是这一章的结论。Sydney Sweeney 很美，NBA 很精彩，Apple 很好用，但这都是美国上个世纪的工业霸权留下来的利息呀、利息呀。Hennessy 现在把利息当本金在花，他还跟邻居炫耀说：“你看，哇，我好棒棒。”可是问题是，本金那个工业基础正在被掏空，利息再漂亮，本金见底的那一天哦。这些明星救不了你啊！Sydney Sweeney 去中国赚钱，他也赚得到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啦，这个就妙了。我们来讲一个比喻哦。Hennessy 这个说法呢，叫做我有娱乐，所以我赢了，不是新东西啊。以前人家就玩过了，玩过什么东西呢？2000年前就玩过了，玩到亡国啊！这有一个历史名词，嗯嗯，叫做面包与马戏。拉丁文我下次再看看怎么念，我下次学。英文叫做 Bread and Circuses。古罗马一个诗人啊 j u v e n o 尤维纳利斯，大概在西元100年的时候讲了一句讽刺语，什么意思？罗马帝国到了后期啊，皇帝跟统治者发现一件事情，只要给老百姓2样东西，他们就不会造反。第一样，免费的面包，发粮食；第二样，马戏，就是斗技场，罗马竞技场里面的这个 gladiator 角斗士的表演，战车竞赛，越血腥、越壮观越好。
各位，你看过《神鬼战士》吧？对不对？哎，老公那边不知道翻作什么 Gladiator，Gladiator 对岸翻作什么名字？台湾这边翻《神鬼战士》哦，因为魔术克洛威系列叫做神鬼系列，所以所有的东西都要神鬼什么神鬼神鬼什么东西的，所以我们翻《神鬼战士》，但我觉得对岸好像想的不是这个。来，那个里面罗马竞技场 Colosseum，那个就是马戏呀、斗兽场越盖越大，越盖越华丽，表演越来越高，就叫角斗士，是不是？表演越来越刺激，罗马人坐在里面看得如痴如醉，觉得我们罗马真伟大，全世界哪有这种东西？听起来耳熟，对不对？我们有 NBA，他们有什么？干，这跟现在的《华尔街日报》写的一样。问题在哪？当罗马人坐在竞技场里欢呼的时候，帝国的边际在崩溃，道路在失修，水道桥当年的那个水是用一个高的这个架子把这个水的运送架起来，因为避免污染。水道桥在裂开，行省各地的行省诸侯在叛变，竞技场越盖越大，但是帝国却一步一步在瓦解。统治者很清楚这套斗技场啊 ，Colosseum 不是为了让人民快乐，是为了让人民不去看别的东西。你忙着看角斗士流血，你就不会去问说为什么今年税特别重，为什么边境的军队欠饷。为什么水道桥3年没修的？为什么？对，好像那叫高架水渠，水道桥是不是日语啊？水都发喜。来，我继续往下讲。面包与马戏的真正功能哦，是一种麻醉剂，它不解决问题，它让你忘记问题。回到2026年的美国 NBA 总决赛、超级杯、好莱坞颁奖典礼、Sydney Sweeney 走红毯，这些都是现代版的马戏。免费的串流、便宜的素食、无止境的社群媒体，这就是现代版的面包。我不是说娱乐不好，看 NBA 很爽。我也看，我特别看川普去的时候，整场观众是不是虚他？但问题是，当一个国家的精英呢，像 Hennessy 这种人，也开始用马戏来证明国力的时候，这就不是娱乐了，这是麻醉。这里有一个历史的细节特别讽刺：罗马人会盖 Colosseum 竞技场，是因为当时他们是世界上最厉害的土木工程师。罗马的混凝土技术拱桥结构、水道桥是古代工程的巅峰。有些罗马的那个高架水渠或者水道桥，到今天还站立着。罗马最强的本来就是生产工业，可是到了帝国晚期，这个最强的工程能力被拿去盖什么？盖更大的经济、更大的竞技场、更豪华的浴场。给皇帝歌功颂德的凯旋门，能力还在，但用错地方了。本来该拿去修边境工事、修行省道路的工程力，全部拿去服务马戏。在听直播的各位，这个是不是又很耳熟？美国最强的人才、最聪明的工程师、最顶尖的数学家，现在去哪了？很多去华尔街选金融演算法，去矽谷若做了让你多滑5分钟手机的推荐系统，能力还在做，但用去做什么？做更精致的马戏，把最好的脑袋拿去优化了娱乐跟金融，而不是拿去造船、修桥、建电网。罗马把最好的工程力拿去盖竞技场，美国把最好的脑袋拿去做演算法，历史不会重复，但它会押韵啊，它会 rhetoric 一直来。我跟你讲一句最冷酷的话：罗马竞技场到现在还在啊，但是罗马而今安在？
每年几百万个观光客去拍照打卡，它变成一个漂亮的废墟。一个帝国最后留下来的，不是它的工厂，不是它的舰队，是它的娱乐场。因为娱乐场最坚固，因为娱乐是它最后还做得好的事情。帝国将倾，才会有这样子的概念。这一章的结论是 Hennessy 的自信跟罗马人坐在竞技场里面的欢呼是同一种东西，它绝对不是强大的证明，它是麻醉的症状。当你只剩下娱乐可以拿出来炫耀的时候，那不是你赢了，那是你只剩下这个了。你说可不可怕？担不担心？来，谢谢出口物一下子抖了10个万事通事务所的会籍呀、我们再来念念抖内啊。目前的那个目标已经达到一半了。龙龙九问说，带货新区的狮子乡跟芒果，狮子乡芒果连结怎么不见了？那你再 reload 一下看看，其实还在，好不好？大家赶快再上去继续订。子祥说，跟各位报告，朱大喉咙好了，还没完全好，主要是鼻子还会塞。山仔医生说，支持初大跟兵哥继续嘲笑黑熊。Mr. 刘建议说，感谢大 UU。出口物，谢谢你的抖内。来，我们继续往下讲。来到了哪里呢？到了第5章，竞技场。我们前面讲了，竞技场越盖越大，帝国的边境越崩越快，这就是一个悲剧。好了，接下来要讲到一个更大的悲剧。你看到我们这个画面哦，就是那个被撞断的巴尔的摩的船，帝国将倾，出现了各种各样你没办法想象的事情。我们要走进美国的铁三角，美国的厨房，看一看 Hennessy 不敢看的那几根水管。我带你看3个地方，这一段是比较沉重的地方。我从来没想过，我从小到大，台湾一路都靠着美国，靠着美元站起来，而今天美国竟然变成这个程度，这里面有真实的人在受苦。第一个，费城 （Philadelphia, Kensington）。各位如果上网搜寻，你会看到一种影片，整个街上人站着，但是身体歪成一个奇怪的角度，跟僵尸一样，没有反应。那不是电影特效，那是真的。他们用了一种称的 Xylazine 的毒品，街头叫它 Trink， 这种东西会让人皮肤溃烂、肢体坏死。费城因为这种药品过量致死的人哦，占全市药物死亡 OD overdose 死亡的30%以上。我没有要嘲笑这些人，他们是受害者。我要问的是另外一个问题：那是谁让一个世界最强国家的城市变成这个样子？这不是哪一个吸毒者的错，这是整套制度出问题了。第二个地方叫底特律，底特律是曾经的汽车之都。1950年人口180万，全美第4大城，结果现在剩下什么？现在跌到60几万，掉了2/3。2026年呢，光是这几个月，3大车厂通用、福特、Stellantis 合起来裁掉超过2万个白领职位。Stellantis 最惨，底特律的吉普工厂 Jeep 一度暂停所有的生产。福特取消了一个100亿美金的电动车技术项目。底特律有一种照片啊，就像我今天画面上一样，它专拍废弃工厂，里面的锅炉生锈，墙上都是涂鸦，屋顶塌了一半。
那里的工厂原来是美国工业的心脏。现在变成废墟摄影师的完美景点。但底特律我们要只讲，本台的角度就是不会只讲一边，然后让你单纯的爽。没有，我们讲的是事实。底特律有两个面孔，第一个底特律是在复苏，市中心盖了一栋14亿美金的摩天大楼，人口连续3年微幅回升。1957年以来第一次，市政府拆掉了2万栋废弃的房子。这是真的，我没有要只讲单项，我也不否认。但另外一个底特律啊，还在沉沦。这个城市95%的社区依旧陷于贫困线下，贫困率是3.5%到4%，有些社区房子的中位数只剩55000美金了。各位，55000美金在台湾可能只是1平的价格，在台北市尤其是这样，你买不到一个厕所，你在底特律可以买到一个平房啊，因为没有人要。所以底特律不是单纯的废墟，底特律呢是一个市中心擦的粉，但郊区还在烂的城市。这其实更像今天美国的缩影。你看得到的橱窗很漂亮，市中心还很光鲜，但你真正的往里面走，往社区走，往郊区走，你就会看到那些没有被修好、被放弃的部分。Hennessy 站在市中心那14亿的大楼里，当然觉得美国很好，问题是他从来不往社区走，不往郊区走。第二个地方，第三个地方，对不起，巴尔的摩就是这座桥所在的地方。2024年3月26号，一座叫做达里的货轮撞上那一座 Francis Scott Key 大桥，整座桥啪一声断了。这个画面很惊人，整座桥就这样被拉断了。然后呢，有一个数字，希望你们记住：撞桥的那家船公司最后跟美国司法部和解，赔了多少？1亿2千万美金。但是重建这座桥要多少钱呢？17到19亿美金，谁出？联邦政府全出，联邦政府全出，听懂了吗？闯祸的赔1亿2，没闯祸的老百姓补17亿，而这座桥呢，要到2028年秋天才可能修好，这就是美方自信的真正的背景。费城的街头，底特律的废墟，巴尔的摩的断桥，这3个地方都不是天灾，都是人祸，是一个国家50年来一次又一次把资源的选择送到别的地方，不投到自己，不投到自己的街道、工厂跟桥梁上慢慢累积出来的结果。没有一场飓风造成了费城的毒瘾，没有一次地震造成底特律的衰败，是常年的选择与放弃导致的这个结果。Hennessy 站在客厅，指着墙上 Sydney Sweeney 的海报说：“他们有什么？我们有 Sydney Sweeney 啊！”但他不肯走进真正严重的地方。我讲一个很熟的公式啊，只要当局告诉你情势稳定，一切都在掌控中，
你就要开始担心了。美国精英越是用力的数他们有几个明星、几支球队，越说明他们的厨房里面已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拿来说嘴的了。结论很沉重啊，我没有要笑美国。一个国家强不强，不看它的红毯，看它的桥。桥断了，赔不起，修很慢，街上有人买不起医疗，找不到工作，倒在路边。这些东西不会因为你今晚有一场 NBA 总决赛就消失。Sydney Sweeney 笑得再美，也照不亮 Kensington 的街角。唉，来，我直接给各位看一个表格，我背后这张表格，脱实向虚的55年，美国的国力也是认真被消耗了55年才往下走啊。前面讲的费城、底特律、巴尔的摩，你可能会想，那是不是特例？是不是只有这几个特别倒霉的地方？但我告诉你，实际上不是。我现在给你看一条线，背后这条线，来，我讲的时候，我先把我自己的这个脸关掉。来，这是整个美国经济55年以来的方向，从1970年看到2020年来，第一个数字，制造业占美国 GDP 的比重啊，1970年是多少？24.3%，将近1/4，也就是1970年的美国，每赚4块钱就1块是靠制造东西换出来的。到了2025年，这个数字跌到多少？大概10%啊，跌穿了55年腰斩还不止啊！那你看这事情多严重？第二个数字，金融业不是生产，没有任何的产品，包括了金融、保险、房地产，英文缩写叫做 FIRE，FIRE 占 GDP 的比重，1970年大概15%，到了2025年呢，涨到21%。各位，你把这2条线画在同一张地图上，你看我背后就知道，1970年制造业这条线在上面，金融业在下面。中间差了9个百分比，然后2条线开始往中间走，大概在1990年前后，他们交叉了。金融业超过制造业，一个往上飞，一个往下沉，现在倒过来差了11个百分点。这11个百分点有一个名字叫做脱实向虚，什么意思？我打一个比方，你就知道了。一个人本来是工厂老板，每天造东西、卖东西赚钱，后来他发现造东西好累哦，利润又薄，隔壁那个玩股票、炒房子的，动手指就赚得比我多。于是他把工厂收掉，改去玩金融，改去炒股票。短期看，他赚的更多了，更轻松了。但是各位啊，工厂收掉之后，那些工人去哪里了？那些技术、那些供应链、那些会造东西的能力去哪了？不见了。底特律就是这样不见的，这就是脱实向虚最可怕的地方了。制造业不只是赚钱，它养着一整个生态系，工人的技术、上下游的供应链、产业的知识。你把制造业搬走，赚到的是账面上的数字，失去的是造东西的能力，而这个能力一旦失去，要重新涨回来，要几十年了。美国现在就站在这个位置啊，它的 GDP 数字很漂亮，因为金融业很会生钱，但它造船呢，占全球不到1%呀。唉，它的太阳能板80%靠进口，它连修一座桥都要拖到2008年。Hennessy 说的 Apple、NBA、Sydney Sweeney 全部在那个涨上去的虚的那一边，没有一个在那个沉下去的实的那一边。而且我要告诉各位啊，这个脱实向虚不是没有付过代价，他付过一次很惨的代价，就2008年金融海啸。
那一次是什么意思？金融业玩到失控，当一个国家把最聪明的人、最多的资本全部吸到金融业去玩钱滚钱的游戏，而不是去造东西的时候，这个游戏总有一天会吹成泡泡，然后爆掉。2008年爆了一次了，全世界陪葬。可是爆完之后，美国有没有回头去把制造业捡回来？没有，你看那条线就知道了。2008年之后，制造业继续往下掉，金融业擦一擦又站起来了。因为石这个东西太难了，要盖厂，要训练工人，要建供应链，要10年、20年，虚的东西太容易了，动动手指，钱就滚出来。人性就是这样，你会选容易的那一条路。国家也是，所以美国一次又一次选择的虚，放弃的实，每一次选择的当下都很合理，很赚钱，但55年累积下来，就变成今天这个样子。实，唉，账面负的流油，但厨房空空如也。这一章结论很简单了，物理学不会打折的啦。经济学也不会，一个国家可以靠金融赚很多账面上的钱，但账面上的钱买不到军舰，盖不了桥，修不好电网。美国这55年走的是一条脱实向虚的路，这条路的尽头 ，Hennessy 看不到，是因为他站在虚的这一端，他数的明星，看着 NBA，而 Apple 的手机都不是美国生产的，实的那一端已经变成 Kensington 街头丧尸跟底特律的废墟。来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帮美国讲讲话。ASCE 是什么意思？我给一个美国人自己的成绩。美国有个组织啊，叫美国土木工程师协会，英文缩写叫 ASCE。他从1998年开始，每隔几年就帮美国的基础建设打一项成绩，就像是学校发成绩单一样，从 A 打到 F， 桥梁几分，道路几分，电网几分，自来水几分。2025年3月，最新一份成绩单出来了，整体成绩 C， 各位，你可能会觉得 C 还好吧，及格了啊。我跟你讲，重点不在 C， 重点在后面那句话，这是 ASCE 从1998年打分以来的历年最高分。美国的最高分土木基建今年是拿到 C。你听懂了吗？一个曾经是世界最强的国家，它的基础建设在史上最好的成绩，过去30年以来拿到了一个 C， 之前20几年连 C 都拿不到。桥梁，我们看细项更精彩。桥梁呢 C， 全美国61.7万座桥，有6.8%，大概42000座有结构缺陷。桥的平均年龄44岁，有42%超过50岁。而美国的桥梁设计标准寿命是多少？75。道路 D Plus。400万英里的公路，39%状态不良，每年积压的维修费用1300亿美金。电网 D Plus， 请各位注意，电网是这次唯一退步的项目哦，也就在全世界的 AI 都需要电，美国也需要 AI 的电的时候，它电网退步了，从2021年的 C minus。掉到2025年的 D Plus，70% 的变压器超过25年，60% 的 breaker 断路器超过30年，自来水 C minus， 每年26次水管破裂，每天漏掉6亿加仑处理过的干净水。唉，在听直播的各位，
我们来做一个对比，这个对比会让你很有感觉。美国桥梁设计寿命75年，现在平均44岁，4×2破50岁。那中国的高铁桥梁设计寿命是多少？100年。欧洲的标准呢？100年。当美国的桥平均44岁，快要到寿命一半，就开始出现结构问题的时候，中国在用100年设计寿命的标准铺了5万公里的高铁。高铁里面超过80%是桥。我要特别强调电网这一项，因为它是唯一退步。各位想象一下，2026年是什么年代？是 AI 的年代，每一个 AI 资料中心都是吃电的怪兽。OpenAI、Google、Meta 盖那些资料中心，一座的耗电量等于一座小城市。美国想要在 AI 上赢中国，对不对？可它电网是唯一退步的那一项，从 C- 掉到 D+。你用一个90年代的电网，1990年代去支援2026年的 AI 军备竞赛，有没有搞错？这就像是你想要拿一台20年前的老冷气去冷却一个大型机房，怎么可能啊？做不好的啦，做不好啊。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是什么状况呢？我跟你讲，它不是会不会跳电的问题，它是一定会跳电的问题。在听直播的各位，这就是实跟虚最赤裸的冲突。美国的 AI 公司是虚的明星，市值几兆美金，但支撑他们的电网是实的股价。这个股价再退步，你软体写的再厉害，没有电 ，AI 跑不动。Hennessy 属的那些科技公司呢，全都站在一个正在老化、正在退步的电网上。哪天电网撑不住，那些兆元市值跟着一起黑掉。这就是真正的一个 Hennessy 不敢看的内幕。现在有一张官方认证的成绩单啊，不是我说，是美国土木工程师自己打的。我再用一下那个反向解读 ，ASCE 把 C 当成好消息来宣传，我们进步了，史上最高分。当一个国家把基础建设拿到 C 变成值得庆祝的成就时，你就知道过去那几十年他过的是什么日子。这一章的结论是：科学跟工程不会说谎。桥会不会塌，不看你有几个明星，看钢筋的疲劳程度，看当初混凝土的坚实程度，看混凝土的年龄。美国基建的成绩单是一个史上最高的 C， 里面还有42000座有缺陷的桥。巴尔的摩那座不是第一座断了，也不会是最后一座。Sweeney 再红也挡不住一座44岁的桥自己缓缓的老去啊！来，但是跟台湾，你给我钱，我帮你做台湾的那个土木工程基础建设的调查，不然你问我他妈怎么知道？台湾没有人敢做啊，因为做了会得罪了。做了会得罪当局啊！你还想不想要继续拿标案？所以别说别想，别抱怨，我们只能做。你叫我自己做这东西有啊，给我几千万，搞不好可以做。但做完之后我就被政府追杀。来，讲到这里，已经很清楚了，美国自己的石在崩塌，但是他妈他可以借东风啊，他把台湾的股价给借过去了，一借来了多少东西来？美国精英难道都瞎了吗？你自己看不到不对不对，他们其实知道。今天最后2章，我们在讲美国的2条自救路，
先讲第一条，这跟台湾切身相关，他把台湾的护国神山整个搬过去了。各位都知道啊，台积电去美国亚利桑那州盖厂，对不对？我给你最新进度，2026年的数字，第一厂4奈米已经量产了，2024年第4季投产良率92%，居然还超过台湾南科厂，月产能2万片满载，苹果、AMD、辉达、高通都已经投片了。第二厂3奈米。厂房2026年4月完工，年底开始装机，2027年下半年量产。第三厂2奈米，2025年动工，目标是2030年量产。然后2026年3月，台积电宣布加码，再投1000亿美金，总投资冲到1650亿美金。听起来了不起，对不对？美国的骄傲，台湾的痛。美国成功把全世界最强的晶片厂搬了一部分到自己家。Henry 大概又要说了，你看连台积电都来我家了，未来怎么会输？不会输啊！可是，在听直播的各位，我要问那个老问题了：这条路等价交换的代价是什么？我跟你讲，等价交换很惨啊。第一个代价是谁要付的？台湾付。台积电的核心、最先进的制程、最强的研发还在台湾，但是美国要的不是一步到位，是要把这座山一块一块的搬过去。今天4奈米过去了，明天3奈米过去，后天2奈米也跟着过去。我们叫台积电护国神山，是因为它在台湾，全世界都需要它，所以全世界都得保护台湾。可是如果这座山被一块一块搬到亚利桑那，那还能护国吗？这是台湾要面对的最冷酷的问题。我们把一个关键概念讲清楚，叫做细盾，英文是 Silicon Shield， 细就是做晶片的细。这个概念简单讲，就是因为全世界最先进的晶片都在台湾造，台湾等于握着全球科技业的命脉，所以如果中国打台湾或者台湾有事，全世界的科技业都会停摆，因此全世界都有动机保护台湾。这个保护叫做细盾，台积电就是这面盾的核心。好了，问题来了。如果台积电把最先进的制程呢一代一代搬去美国，那这个细盾还在台湾吗？还是慢慢移到亚利桑那去？这不是危言耸听，是每一个关心台湾的人都该冷静想清楚的问题。美国当然乐见台积电去，他一方面拿到了晶片，另外一方面，如果哪天最先进的制程都在美国本土了，他保护台湾的动机就会降低嘛。妈，对川普来讲，民主同盟值个屁钱，照样打你。我不是说过，以前都期待美国来支援，但是现在美国来了，可能不是帮你打仗，是他妈跟你打仗了。我当然不是说台积电去美国一定是坏事。还有 William J. Issue 说：“朱大好，我这几年常去 LA 出差做政府的项目，我们酒店都订在 LA 市中心的 JW 万豪。项目规定出酒店必须结伴出行。第一天到酒店，发现对面的药店门口站着2个拿 M4 的保安，不知为何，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，我从 JW 万豪走到酒店附近5分钟距离的高档餐馆。”刚走没几步，就被人从背后袭击，两眼一黑，倒在这家5星级酒店门口。哎呦，我必须要讲，你被人家一拳打回了这个饭店门口，厉害！不是，等等，我跟你讲，我没有要笑你。LA 现在的治安就是这么差，除非你自己是黑道，否则你最好什么都怕。怕是什么？我跟你讲，讲夸张的哦，就是你
5分钟距离的高档餐馆，对不对？大家都是在饭店门口叫 Uber 上车，叫你送到那一家店。你他妈不要走路去呀！你路上会遇到各种各样神奇奇妙的烂故事啊！所以别去。甚至你更要小心，就是你叫饭店的 concierge 帮你叫车。如果公司有钱愿意帮你租车，你就叫那个司机在门口等。希望你一切平安啊，不要有后遗症就好了。唉，我刚讲，我不是说台积电去美国一定是坏事，商业上有它的考量。我是说，在听直播的各位要知道，这是两面刃，这个东西有两面的概念，不是只有一面而已。美国得到的是晶片，很好，但问题是，台湾要失去的是保护自己的细盾啊。这就是等价交换了，没有人能够只拿好处，不收、不付出代价。第二个代价是钱跟人哦。美国给了 CHIPS Act 66亿美金的鼓励啊，然后呢，台湾出什么？台湾出的是开心。听起来美国的补助很多，可是盖这些厂要1650亿，66亿美金的补助，换的是台湾把最珍贵的技术跟人才送过去。台积电亚利桑那3厂全开，需要6000个工程师，这些人从哪里来？几乎全都是台湾调过去的。但是你调过去太多，当地政府还要干你；你调过去不多，他妈根本没有办法运作。谢谢景浩兄又送了5个万事通事务所的会籍。中午，景浩兄可能下班比较早。来，第3个代价是他救不了台积电，救不了美国的根本问题啊！各位，就算台积电在亚利桑那造出全世界最好的晶片，那是台湾的技术、台湾的管理、台湾的工程师造出来的。美国学得到怎么盖厂房，但学不到30年累积的制造文化。这就像你把米其林大厨请到你家厨房，你家的菜是变好吃的，但你自己还是不会煮啊。所以这第一条自救路说，对美国移植一颗别人的心脏，心脏跳起来啊，但那不是自己长出来的。一旦哪天供血断了，就是台湾供血，这颗移植的心脏能撑多久？没有人知道。这一章的结论是，台积电去美国，对美国是抓住一根浮木啊，对台湾是把护国神山的矿一车一车往外运。等价交换，美国要这一颗晶片心脏，付的代价是给补助抢人才；美国让出这座山，付的代价可能是那层保护自己的细盾越来越薄。这条路救得了美国一时，但救的是别人种的果。还没完，各位，习主席要出场了啊！第2条自救路更冷酷，这条路叫做回头去找中国啦。你一边呛中国，一说我们今天跟你势不两立，结果你最后还是要回头找中国。我知道你听到会皱眉，川普不是一直在打中国，一直在呛中国吗？关税一路加，科技一路封锁，怎么会回头找中国？来，我们看数字，不看嘴上怎么说。2026年的最新状况，川普政府对中国维持了30%到40%的关税。那好，2026年1月还对先进 AI 晶片加科25%的关税，嘴上非常硬。2026年1月还在出 social 放话，我们不需要中国 ，We don't need China。但同一个时间点，鲁鲁米说冲500赞啊，各位还没按赞的赶快按赞，我们今天至少来个500-600赞吧。来，但同一个时间点的2026年3月，美中高层在日内瓦低调接触。2025年11月就传出川普想要重启贸易谈判。
到2026年5月，双方还在技术性工作组层级继续谈，而习近平跟川普都会面握手。在听直播的各位呀，你看出那个矛盾了吗？嘴巴说不需要中国，脚脚却一直在往谈判桌走。为什么？因为孤立主义走到底是一条死路。我前面讲了一整集，美国造船不到1%，太阳能80%靠进口，稀土加工90%在中国手上。对，你没听错，我们接下来要再做一集，我已经在规划了。稀土这件事情，整个中方的制裁破得了吗？就算全世界以举国之力，也要5年，也要5年。现说492赞，大家按赞啊，再按赞啊，马上就突破500了啦。稀土是造晶片、造飞弹、造永动磁铁、造电动车都要的东西。一个什么都要靠进口，自己又造不出来的国家，他喊着我不需要中国，就像一个3餐都叫外送的人，对着外送平台大喊我不需要你，喊得很大声，但他今天晚餐还是得点。我把稀土这件事讲得更清楚一点，因为这是美国的死穴。稀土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东西，它是17种金属元素，名字你不用记，你只需要知道造晶片、造电动车马达、造飞弹导引系统、造战斗机，全部都要用。没有稀土，美国最先进的武器制造不出了。不可能，我跟你讲，是连美国都要5年才有办法做到。台湾吗？2028嘞，假赛啦，没有啦。因为稀土的技术不是研究不出来，是效率不够高啊！谢谢大家达成目标了，是效率不够高，污染又太大，而且因为中方死磕这个技术，磕了20年，全世界都放弃了，中方继续磕，磕到变世界第一。所以中方的稀土技术效率最高，污染最少，效率最大。Player 1212334说登录2个小孩的账号来按赞。我这样讲，稀土谁掌握呢？开采方面，中国占全球69%，美国占14%。但是真正要命的不是开采，是加工。它把矿变成能用的材料，这个加工中国占全球超过90%以上。也就是说，就算美国自己挖到稀土矿，很多时候还是得运到中国去加工，再买回来。各位，你想想这个画面，美国一边喊我不需要中国，喊了，最后嘞，结果它最先进的 F-35战斗机里面用的稀土成分，用的稀土的材料，产业链绕来绕去，还是绕不回中国，还是绕不回中国。那结果你绕不回中国，那要怎么样？那一样完蛋啊！你没办法精炼，你怎么拿来做产业 ？F-35用的稀土材料，爱国者飞弹用的稀土材料。所以为什么中国这几年动不动就拿稀土出口管制当筹码？因为他知道这是掐在美国脖子上那只手，而且他妈我又被日本骗了。日本说几10年前钓鱼台的制裁，我就已经尝到了稀土的制裁的苦果，我已经都准备好了。今天我们可以面对中方的稀土制裁，毫不留情，毫不迟疑干。结果发现不是。中方是一认真制裁日本的稀土跟高科技产业，还是倒，还是倒。那个叫什么6氟化钨，2家公司倒掉了。各位做晶片一定要6氟化钨的，倒了，再见，拜拜。妈，你拿这个东西来骗我，可恶！我下次做那一集，我一定要笑日本。来，这里有一个历史名词。对，你看 Dylan Hamilton 讲的没错啊，
日本已经被管制几十年，然后他们前一阵在那边吹打打滴打打，哇，请假就厉害，我实在最厉害。结果真正吸毒管制再起，他还是完蛋。这表示你过去十几年什么开辟不同来源、冲之鸟礁、水底污泥的这个研究，或者是什么自己储备，通通都没有用。风兴说日本根本没有准备，是要笑死谁？他就找到矿，根本加工不了。来，我这样讲清楚，这里有一个逆向名词，我要教你，叫 reverse Nixon。1972年，尼克森去中国，目的是联中制苏，拉拢中国一起对付苏联。现在很多战略学者在讨论，川普会不会反过来玩一次联俄制中，或者是干脆跟中国重新做一笔 big deal 啊交易？我跟你讲，最冷酷的判断，川普是一个生意人。生意人没有永远的敌人，只有永远的价格。今天打中国是因为打中国的选票划算、姿态好看，但哪天美国发现自己的供应链离不开中国，自己的工业空到接不住任何东西，那个不需要中国的硬化就会慢慢变成，我们可以谈一谈。历史上，美国对中国的政策从来就是反当的。尼克森1972年去握手，那是因为需要中国对付苏联。后来围堵呢，是因为中国变强了。川普打关税是因为打中国有选票。你发现了吗？每一次转向背后都是利益纠葛跟利益算盘，不是价值信仰。美国对中国从来不是真的恨，是看哪个划算。今天打划算就打，明天谈划算就谈。孤立主义的尽头不是独立自强，是绕了一大圈，发现自己根本离不开，然后弯下腰回到谈判桌。这不是我在唱衰美，这是一个制造业空心化的国家最可能的结局。不管台湾这些甜美派再怎么吹，不行就不行。我们是讲科学的，本人是电机工程师出身，我不跟你讲信念，我不跟你讲腐烂，我跟你讲的是数字来看就不行。唉，产业空心化，救不回来就救不回来啊！我这一章的结论是，川普的对中强硬是表现给选民看的态度。等价交换是你不可能又要孤立主义的爽感，就不承受供应链断裂的痛。你要科技封锁的快感，要面对稀土被卡脖子的现实。当这两个代价大到撑不住的时候，那位喊着不需要中国的先生终究会回头，不是因为他想，而是因为一个造不出东西的国家没有别的选择。海底稀土目前是太贵到开采不了，除非你在冲之鸟礁那边盖提炼厂，否则你要带着几百吨、几千吨的海底泥沙回日本哦，你在开玩笑是不是？不可能啦！来，我们再念念斗内哦。我们今天目标达成了，沈博阳危险了。鲁鲁米说冲500站，鲁鲁米128说补齐目标，继续冲600站。谢谢大家。风清说日本根本没有准备，是要笑死谁？他只有找到矿啊，根本加工不了，找到了也没有用啊，因为加工需要技术啊。Hillary Lin 说为了讲沈博阳 My Boy， 抖一个，谢谢你支持 My Boy。博阳。来，我们今天呢，把这几个数字摆在一起看，答案就浮现了。我们从一句话开始的，我们有 Apple， 有 NBA， 有 Sydney Sweeney， 你们有什么？中国有什么？走到这边，我一张一张的铺陈，一段一段的说，你应该就了解了。这个我们现在再剩18个站就破600站啊！各位麻烦继续按赞，好吧？今天华哥不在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自己争气的
往下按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今年美国股市要大波动了，为什么？SpaceX、Anthropic、OpenAI 全部今年要上市，他们今年都要 IPO。你觉得这个东西会很简单吗？我也想要抢 SpaceX，但你知道，我问美股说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你个人必须要用50万美金才能够参与 SpaceX 的申购。呵呵呵呵，哎。走到这里，我们可以回答 Hennessy 了。我们不是站在中方的立场，我们是站在一个旁观者科学分析的角度。中国有什么？中国有全世界63%的造船订单，有5万公里的高铁，90%的稀土加工。当然，中方有它的问题，太阳能崩盘，40家公司倒闭，人口老化，它不是天堂，它病得很重。但是你问美国有什么？美国有 Sydney Sweeney 的2600万粉丝，有 NBA， 有 Apple， 美国也有费城 Kensington 街头的成瘾者，有底特律的废墟，有巴尔的摩那种撞一下就断的桥，有一张史上最高也只有 C 的基建成绩单。真相是什么？真相总是伤人。轩尼诗数的每一样东西都是虚的，他不敢数的每一个人、每一样成绩都是实的。他用上一个世纪工业霸权留下来的利息，遮住这个世纪工业空心化的本金。这不是自信，这是麻醉。罗马人在竞技场里面也是这样笑的，但是科学不会打折。桥会不会塌要看钢筋，不看明星。船造不造得出来，看船厂，不看票房。一个国家的未来属不属于他，看他造不造得出东西，不看他有没有偶像。美国还有没有机会？有，但2条路都要付代价，没有免费的午餐。第一条，吸干台积电。美国可以移植一颗晶片心脏，让它在亚利桑那州跳动，但那是台湾种的果，供血一断，心脏能撑多久，没人知道。而台湾付的代价就是护国神山被人家一车一车的运走，那细盾就越来越薄，越来越薄。第二条，回头找中国。川普嘴上喊不需要中国，但一个造不出东西，90%稀土加工要靠中方的国家，孤立主义走到底就是绕一大圈，弯下腰回到谈判桌。那位先生 Donald Trump 终究会回头，不是因为他想，是因为他没有选择。各位，这就是今天的结论：等价交换。美国要当那个站在阳台上数明星的邻居可以的，但是代价是总有一天他家的水管会爆，屋顶会塌，楼梯会垮。到那一天，墙上的名画救不了他，NBA 救不了他，Sydney Sweeney 笑得再美也救不了他。唉。而我们台湾呢，我们不要当数明星那种国家，因为我们也没有明星可以数了，也不要去羡慕对岸那种用威权堆出来的工业神话。台湾的路是把自己会造东西的能力，半导体精密制造，牢牢握在自己手里，握得越久越好。因为这个世界最后会证明一件事情：能造出东西的人才有资格谈未来。台湾具体该怎么做？哎，我还是给一些建议哦，不要说我每次都骂不给建议，没有。第一个，不要被任何一边的叙事所绑架。美国一直在吹自己好棒棒，自己好棒棒，但是对不起，那个叙事只是其中的一个版本。美国说未来是我的，那是麻醉；中国说东升西降，那也是宣传。台湾不需要选边站队去信仰哪一个帝国的故事，台湾要看的是自己手里有什么。
但是很抱歉，这个建议民进党政府绝对不会听，因为他做了一个100%的选择了，没有。再来，台湾要守住制造的能力。台湾最珍贵的不是 GDP 数字，是那个能把东西造出来的能力。半导体、精密机械那一整套的工业链跟工程文化，这个东西美国想要，中国也想要，全世界都想要。守住它，台湾就有筹码；放掉它，台湾就只剩地理位置。但是很抱歉，台湾现在连工都不够了。人工不够啊，你要怎么守住制造能力呀？没有，好吗？再来，台湾只剩地理位置，这地理位置人家把你打下来就没有了嘛。来，第三，认清楚，没有人会免费保护你啊。细盾不是天上掉下来，是台积电一片一片晶圆堆出来的。盾不会一直在台湾，要看台湾自己有没有把这座山守住。三件事情都很难，都要付代价，但是这就是现实，没有假希望可以给。而且台湾现在的政府都在反其道而行，100%往别的方向走，根本没有办法回头了。所以很抱歉，我的建议给你做不到，你也不愿意做，那怪谁？那么怪我吗？来，所以 Henderson 问说他们有什么？我的答案是在问别人有什么之前，你要先回自己家最阴暗的角落，回自己家的厨房院子，看看那根20年没换的水管还撑得了几年呐、一个连桥都修不起的国家，没有资格问别人未来是谁的。记住今晚这几个数字：造船1:63，高铁80:5万，稀土加工90%在中国，基建一张史上最高，只有拿到 C。把这些摆在 Sydney Sweeney 那2600万粉丝旁边，你就知道什么叫做拿上个世纪的利息遮本金，什么叫做用马戏盖住废墟。这就是一个无奈的现实啊。真要说谈谈台湾的教育吧，我觉得听不进真话的越来越多，不光是政治问题，感觉是教育，不只是教育的问题啦。来，今天目标达成了，我们礼拜天会谈一谈铁拳教育啊。我跟你讲，台湾的问题是你长时间听左派的，搞到最后你他妈一家伙都是稀巴烂。你永远都讲说什么？因为蓝白害台湾，你不会自我检讨啊？请问人本基金会为什么可以帮着绿营干蓝白？他就是党的侧翼，党的侧翼跟你讲什么教育，叫你妈的逼啦！你根本没有办法做好教育，教育是要刚柔并济。结果现在教育没有管教权，没有惩罚权，什么都没有，你叫这些学生怎么学会事情？各位，我们的那个置顶连结里面有今天最新的酸菜白肉锅，也有这个芒果，也有各种各样的产品，还有酷泰科的那个电池等等等等，也还有纯味家的小菜。各位，纯味家的小菜呢是这个我们浩克的过年收入红包来源，所以请各位多多支援。所以请各位多多支持。来干，今天我实在是太认真了，我忘了给各位看这个数字啊。所以你看一下这个动画很简单呐、如果我们所有的细盾都移过去的话，那还要搞什么？那就没有细盾了嘛。那没有细盾，你人家为什么要保护你？在开玩笑是吧？这个网友说要贴下来收红钱的，但是很抱歉，
这套系统里面呢，我没有把红钱做进去，等我明后天有空再把红钱贴图做上去，所以没有贴红钱。我跟你讲，南部有一个老师被送去医院，妈的，你那个东西真的是很夸张，你在骗我们有研究过的人。你知道强制送医有多难吗？你知道要强制送医有多困难？来，我们继续看一下 Sydney Sweeney 哦。来，我要讲的是，竟然可以有家属没有同意，当事人自己没同意，由社会单位强制送医的，干，你在开我玩笑，我绝不相信，我绝不相信。林静茹老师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其他不用讲，林老师做了什么得罪当局，我先不管，我没有看得很深。可是问题是，你要有政府同意、当局同意，然后就把一个人送到医院去强制就医，非常难。有多难？你全家人都觉得这人有病了，也做不到。妈的，什么人都给你抓精神病去就医哦？哪有这么简单？你自己去看看，你问问看，家里面遇到过类似的状况的有没有用？跟你讲，那个系统根本就没用。那为什么这位林老师一下子就被送去？我问你，得罪当局是不是罪大恶极？是嘛？是嘛？他现在当然跟你讲说家属有同意啊，当事人说他家属没同意啊，那到底有没有同意？我他妈听谁的？而且当事人还没有自伤或伤人哦。在搞什么？对不对？我觉得讲到这里就真的很悲哀的啦。他妈卫生局警察就可以强制就医哦，没有办法，还辅助宣告嘞，干好，等等，这个讲完了，就跟大家讲，我跟你讲，你听家属的也很难强制就医呀、你在骗外行人是不是？家属说我要把我女儿送医，你以为就送得了吗？算了，这个不要多讲，好不好？不要得罪当局最简单，否则你也有可能被送去强制就医。来，最后我们到最后了，因为目前现行法规的定义非常模糊，这叫什么？依据现行法规，强制送医的唯一核心标准为当事人罹患或疑似罹患精神疾病，且出现伤害他人、自我伤害或有伤害之余，处于无法控制的紧急状态。路上砍人的，路上砍人的，你都抓不了强制就医了，结果你告诉我有办法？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在那边瞎鸡巴讲了。很多东西为什么我敢在这边说，是因为我有相关经验了。家属同意也没有屁用，当局医师不同意呀、你以为家属同意就抓去关哦？这么喊明嘞？那路上砍人的，为什么家属同意没办法抓走嘞？乱讲，妈鸡巴！你没有经验，不要在那边瞎鸡巴讲。我现在最讨厌这种，你根本没经验，说哦，我们要听持平而论，我们要听这个东，听这个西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规定根本很难执行。你这辈子听过多少精神病患被强制就医的？家属同意也没有屁用，医生不同意，医生不给你精神病诊断，因为他强制就医之后会被当事人告。这北七嘞，这边就讲，就听你讲，那我们就不用说喽，是不是？你觉得你坐在那边打字，对，一定要家属同意，家属没有出来讲，干你娘嘞！我听到这个，我听到这就生气，没有尝试，没有经验，怎么轮到你在那边放屁？就跟家里没有人失智，然后你在那边讲，我支持黄伟汉哦，黄伟汉都这样讲，他很了解蛮久，谁拿公嘞？
根本就不是这样，好不好？不要瞎讲了。这世界上不缺坐在那边放屁，觉得自己是中立的。而且我这样讲，他妈那几个跳出来讲的人，有多少人有专业的医学经验？有多少人有专业的资料？有多少人跟马英九关系比较久的？都没有。他妈还有一个半途杀出来，什么228家属，什么什么东西，我他妈连他名字都记不住。干这么投入演戏，演到你变主角，在那边不停发挥说我觉得怎么样，我觉得怎么样？那你为什么不是基金会成员呢？你为什么不是调查小组的成员呢？你为什么只能在那边开记者会，在网上发言瞎鸡巴讲？你怎么不能说服他家属？他妈你是谁？马家人都说这个要强制，没有说强制就医，要去做辅助宣告了。你他妈轮到你讲？你每天跟他住在一起是不是？你晚上跟他睡觉吗？我每次看到这种瞎鸡巴讲东西，我就觉得生气。为什么气？是因为你根本没资格、没能力、没专业、没知识，然后你硬要出来讲，然后结果妈支持我告诉你，马英九这件事情，我单纯看支持人的品德跟风向，我就知道要站谁那边。他妈全部都是绿营跟国民党内部的渣仔在支持马英九没问题这一派。我不需要知道事实的真相，他妈通通抓去关我也不痛。但问题是，你看站在那一边的人，都是一些下九流，各种犯罪记录、各种斗争、各种狂干的人。然后绿营在那边说：“哦，好棒棒，我们应该要支持他们，让马英九追求正义。”因为放屁，绿营在这个事情里面根本没有正义，他的目的就是要斗垮所有人。马英九死了，马英九烂了也没关系。那请问家属的立场在这里怎么样呢？所以啊，各位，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不止人多的地方不要去，是他妈跟这些鸡巴毛站在一起的人，你最好不要去靠近，不要看他们的直播，不要写他们的文章，不要转传，你甚至不要去跟他们吵架，不然你的智商会受到感染，一路得狂牛症，就这么简单。好了，最后这个好不容易到了最后，今天也差不多也到900多人了，还不错，可惜没有破千。来，我们来评论一下今天的内容。今天的内容，你觉得内容好，讲的也好的，请按1；你觉得内容好，讲不好，请按2；你觉得内容不好，讲的也不好，请按3。结束，哎，结束，结束，靠背。出大影片做的很好，对不对？这我很认真做，哎。顺带一提啊，记得置顶。还有那个端午节快到了，你如果不赶快去买信公的那个肉粽的话，可能就没有了。请各位好好的支持。结束，哎，靠腰，降温怎么降这么快？坏掉老酒说了，出来讲了，对不对？强制送医条件极其严苛，我家去年才遇到，消防队跟 EMT 在对象没伤人跟自伤前绝对不敢压人。当初是我跟我弟凑上去让他打，才得以强制送医。高雄那个真的很扯，也很赶。原来台南、高雄、屏东都独立了。所以不要在那边瞎讲，好不好？刚我看到那个鸡巴网友在那边瞎鸡巴讲，说我们听听看他的家人有没有同意。听你妈鸡巴！我跟你讲，他家人同意也不能这样做，因为没有人敢负责。何小 BB，谢谢你的懂内。所以啊，跟大家讲嘛，哎，我跟你讲，吃蜂蜜真的有帮助啦，请各位不要
以为什么我们怎么吃蜂蜜很落后什么没有，它真的有帮助，好不好？那今天的这个我感冒已经好几天，我今天是最后了，所以各位。今天就开开心心到这边结束，明天晚上是一个网友花了200欧元定做的一集，叫做《民进党为什么总是赢》，我们来彻底分解分析邱毅人的战术到底怎么样子做得到。SpaceX 还没上市呢。好啦，各位，今日的直播呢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。那我们就一边跟大家聊天，一边做一个结束。我们看着 Sydney Sweeney 的手部的照片呢，跟大家说拜拜啦，拜拜拜拜。